们会从基本的概念让各位清楚到底 AI， 当然最后会导到所谓今天的主题是 AIoT 啊。那为什么我要从头开始讲？机器学习或深度学习到底适合解决什么问题？那 AOI 本身或是影像辨识本来就是它的一个处理的一个方式，可是它最基本的一些概念跟原理，其实都从最基本的这个所谓的深度学习或机器学习来。所以我想从这边来跟各位谈一谈大概花40-50分钟的时间跟各位谈一下，到底它合适解什么样的问题，以便让各位在未来在做各种应用，不只是 AOI 的应用啦。我想都会有一些帮助，也对我们了解 AOI 也会有比较多的这个更清楚的一些整体的概念。好，那当然我这一张图只是让各位知道，就是说当然我们人工智慧最主要的目的就是要协助把人的智慧透过电脑来协助执行。那人有什么样的智慧？那这只是一张他们定义的所谓的人有什么样的智慧，包括语言文字数学、音乐。肢体视觉、自然探索、内省、人际或是存在，当然不是所有的事情现在人工智慧可以帮忙你说人工智慧会自己内省，说我应该要做什么样的好事或什么，这个大家做不到。存在它大概也不会这个 issue， 可是人际关系可以透过一般的媒体的互动。那基本上在前面其他的部分，大概现在人工智慧大概都可以帮得上忙那当然，你说人在做的时候，基本上人透过怎么样的方式来收集资料？人工智慧最重要的就是资料。好，那人怎么样收资料？就是透过五官。好，那人看到影像，人听到声音，闻到东西，有味觉，有触觉。当他触觉这个了以后，他当然要去决定我要做什么事情，这里面涵盖什么。那这些事情基本上现在 AI 希望能够做到这件事情。当然你说现在的 AI 没办法像人真的一样，因为它现在目前比较成熟的都是所谓狭隘的 AI， 也就是它只能针对特定的问题。你这个 AI 的模型在针对的特定的问题做得很好，那只是在这个问题可以做得很好，你要延伸到别的可能就做不到。好，那基本上可是我想整个长期 AI 的发展会做到这件事情。好，那人有很多学习、知识经验的累积、推理、判断、预测、决策，这个都是目前 AI 在很多领域，尤其是特定的专业领域在发展的一些内容。那这些事情都希望能够透过 AI 来协助。好，那所以基本上我们现在AI 最重要的技能是我希望透过资料。或是不应该讲 AI 啦，应该是讲深度学习或者是机器学习。我希望透过资料，那透过资料以后，我不是只是拿资料，资料拿进来放在那里没有用，所以我必须要去看是不是要用来做监测、控制、最佳化或是自动化都可以。可是我拿到资料以后，毕竟资料只是一堆数据，那数据能够对我干嘛？你理论上要设法能够把它转换成资讯，转换成知识。转换成一些理解或转换所谓的智慧。那实际上，我们从资料里面，我到底能不能分析出来，说这个资料里面有没有所谓的 where， 到底在哪里发生的事情，什么时候发生，是里面有谁，那它到底发生了什么样的事情？那我怎么样去回答某一些我们现在现实所碰到的一些问题，然后它为什么发生？这些东西实际上都是人工智慧想要做的事情。好，那当然再来就是我们怎么让电脑有智慧。那过去我们怎么样让电脑有智慧？就是我人去写程式，把它写成知识库的系统，或是任何的一个程式语言的方式，然后你让电脑依据你所设计好的方式去执行。好，基本上过去的做法。那现在我们在谈的或是我们现在想要等一下要讲的，其实重点都是在但电脑到底怎么样自己能够学得到人的这些智慧？那现在电脑当然不是说电脑开着它自然就会做这件事情，其实人也扮演很重要的角色。那电脑怎么自己学？那实际上人必须要提供一些必要的协助，电脑才能够自己学。人要干嘛？人必须要 define 问题。你现在要叫人工智慧做什么事情，必须是人去 define 的那人定义了以后，我必须要有资料。那资料到底怎么提供出来？也是人准备了，人借接的这些资料，人喂进去给电脑，电脑才有这些资料可以用。那人是不是需要去像后面就会谈资料可能要做清洗，可能要做很多很多的事情，这些事情其实都要人去协助去 define。
define 了以后，当然你就可以提供必要的资料。那有资料了以后，你怎么样让它能够学习，能够有智慧？主要的做法就是透过演算法。好，那演算法是谁给的？也是人写的。所谓的这些演算法的专家写了一堆所谓的演算法，然后我透过资料，透过你适当定义的问题喂给他以后，我就训练出一个所谓能够执行所谓的智慧化的一支程式。好，能够做，那我训练完了以后，我就有一个模型。那我在训练的时候，我需要有计算能力，以便让我这个模型能够训练得很好。那这些事情其实都是必须要靠人来给他足够的 support， 然后 support 了以后，你当然如果你训练好了。电脑有这个模型了以后，那再来电脑就可以依据所学到的这个模型或所谓的智慧，开始自动执行。那个时候可能就不需要人了。好，基本上的做法是这样。所以实际上在现在的所谓的人工智慧，实际上人还是要扮演某一些关键的角色。当你训练出来以后，当然那时候人的介入就可以尽量减少。好，可是，在前期在做的过程里面，这些东西都要好。那当然，这个是在网络上一个很有名的图啦。那基本上就是大家都会号称说，我这个机器人很聪明，我是用人工智慧的方式做的。那当然有人不相信，把它剖开了以后，里面其实出现的是什么？就一堆所谓的 if。什么叫 if？ 就是说我的程式里面，因为我要所谓的智慧，就是我要判断很多的状况，我会去决定我要怎么做，让人家感觉我有智慧，就是电脑有智慧。那这个方式所谓的 if， 基本上就是所谓的人过去所写的这些规则规范。好，那实际上你现在就说，现在所有的机器看起来像聪明，可是以实物上，到底它多少东西，实际上是所谓的机器学习学出来的那些智慧，还是我人给它的？其实我不可讳言，现在很多的所谓的智慧化系统，也都是透过人写了很多所谓的智慧在里面，它去执行，只是让你感觉好像它是人工智慧。只是好像，所以那我打一个问号，就是说那你会不会认为，就是我人去写的就不叫人工智慧？也不是，因为最传统第一代最前面在所谓的机器学习之前，其实很多的智慧都是人写的。现在所有的 IT 平台基本上也都是人写好的 rule， 你说那个叫不叫智慧的系统？严格上也算啊。所以理论上机器学习本来就可以协助人类，因为过去你要写完所有的规则，实际上是很困难的。那机器学习理论上就要去取代这件事情，把我们现在很多的 rule 透过演算法就能够帮你去做出来你所要的智慧啊。好，那这个当然也是大家常看到的，就是说从所谓的最早的人工智慧，那实际上我们现在在谈的利用资料来做的，都是在讲所谓的 machine learning， 或者所谓现在在讲，其实最关键的，尤其是影像辨识，AI 的应用，几乎现在最主要就是这个。那 AI 其实也很久了。其实传统的很多影像辨识的做法，就是透过人去写规则的方法。实际上，现在产业界很多的 AI 的系统还是这样做。那如果做得很好，当然没有关系。可是如果你在用传统的方法所做的方式不是很理想的时候，那可能 AI 是另外所谓的 deep learning 可能是另外一条路来改善你的 performance 的一个做法基本上是这样。好，那当然现在理论上啦，现在不管是 paper 或是外面在谈的，其实都在讲神经网络，就是所谓深度学习。好，现在似乎你要做任何的事情，不管做什么，好像似乎只有深度学习才是主流，才是一个。那当然影像辨识不可讳言，deep learning 确实是一个关键的技术。那未来会不会有新的技术？不知道。可是其实现在就是说，好，你会发现主流都是在用神经网络。好，那你所有的问题是不是都用神经网络解会比较好？这个不一定 ，depend on 你的问题，因为你要做神经网络，实际上你的资料量必须要够大。好，那当然各位可以看，其实神经网络也不是现在才在讲的啦，其实从过去从1940几年开始，其实就从很简单的单层的网络，然后到2层的网络，然后到现在，其实现在所有的影像全部从这个所谓的卷积这个打错字神经网络基本上是在2012年开始就有所谓这个多层的神经网络，尤其另外在影像主要是 CNN 的方法。好，那这一波为什么 AI 会这么红？主要就是因为深度学习的算法的突破这个突破就是这些演算法另外，现在有很多的大数据都能够取得，不管透过
现在网络的普及，或者是物联网，或者是感测器的发展，都让资料的取得变得相对的容易得多。然后另外一个是计算硬体的快速发展，这3个结合了以后，才让现在的这一波所谓的深度学习的 AI 的应用，能够在各个领域里面可以有蓬勃的发展。那我们要用机器学习来解决我们的人类所面临的问题啊，所谓透过智慧化方式来协助解决，基本上一定要有一个问题。那这个实际上是各位领域专家在做的事情，你一定会在你的业务当中去发现，一定有一些痛点，有一些问题在。那你当然去看，那这些问题到底是可以用什么样的方法来解决？那机器学习或是深度学习是不是一个合适用来解决那个问题的方法？那我后面会讲所谓的到底什么样的类型的问题，不是所有的类型的问题，深度学习都适合解决哈。所以你要问一个好的问题，然后去再找解法。那除了有问题之外，当然你要知道说，那到底我需要什么样的资料，才有助于去训练它来解决我现在要解决的问题啊。所以你必须要做很多资料的一些准备。那后面我会再提，不过基本上就是我们对于资料有很多的事情必须要去准备跟做啊。再来就需要演算法。那我后面会提到所谓的没有免费的午餐这个定理啊，来谈到底演算法我应该怎么样选择哈。那另外一个就是要有好的计算力，尤其是影像辨识，它所需要的这个计算的时间，因为你训练的时间可能要非常久。那怎么样加速这个的进行？那这个是这4个要素是一个必要的过程。那我们在谈所谓的机器学习或深度学习的时候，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问题，叫做从数学的观点来看，我叫做找函数的问题。这是一个最主要在深度学习机器学习里面主要在做的问题啊。那不管是分类、回归，或是预测，或是异常检测，常常在找的就是在找一个函数的问题。那什么叫函数？就是你有一个输入就有一个输出，就是一对一，就是你有一个答案，你不是一个答案进去2个以上，那个就不是函数。那我们在讲就是说我可以有很多的输入，可是答案都同一个没有关系啊。所以那我有输入，经过这个函数，譬如说我 x， 那我经过一个函数叫 f(x) 丢进去以后就变成 y， 基本上就是这样。好，那我们在机器学习在找的就是在找一个函数，让我有一个 x 就会对应一个 y， 基本上的概念就是这样。好，那问题在这个函数过去，比如说你说它是多项式，它是什么sin、cosine 类似这些函数，我假设知道我的问题是这些函数，我就写进去。那你把 x 给它，我是不是 y 就出来？过去的业务大概都是这样做的，就是很多的科学工程大概都这样做，所以我会设法找一些函数，然后我把 x 进去，它就告诉我结果。好，那现在机器学习要做的事情其实是反过来，就是说好。那这个函数我能不能不是我写，是电脑自动帮我产生？好，那我要怎么去找这个函数？就是用我收集的资料，我收集了一堆资料，然后呢，我告诉他这些资料会有怎么样的结果，你都收集起来了。好，那你现在叫电脑做一个问题，就是说，那我有这样的输入，有这样的输出，那我这个函数这个 f(x) 会长成什么样子？由机器帮我学起来，这就所谓的机器学习跟深度学习的最重要的概念。好，那我这个学起来的条件是什么？也就是说，我学起来一个函数，那当你 x 给我，我就会有这个函数算出来的 y 嘛。那这个 y 跟你现在实际上量测出来的那个 y 一不一样？理论上会不一样。那我的机器学习最主要的目的是什么？让这个误差越小越好。当我在一开始给，因为我不知道答案，所以我就开始乱猜嘛。所以它最后都是在做一个最佳化的问题。它最佳化什么？让我现在这个函数所算出来的输出跟你实际上量测的结果越接近越好。所以我要让误差 minima， 基本上是这样。那只是说怎么衡量误差，那是你要去定义啊，你要去定义什么叫做误差最小。那我利用最佳化的方法，我就可以找到一个函数。当我这个找到这个函数了以后，我就利用这个函数。当你以后只要有 input 给我，我就透过这个函数，我就会算出一个 y。那这个就是你的预测。
那这个预测，如果这个模型是对的，表示它可以精确的预测那个 Y 的结果，你就可以拿来用嘛。所以机器学习基本上就在做这件事情。那你可以透过这个方式，把你过去所有的经验、知识、常识，透过累积或者是东西，那所谓的传承是什么？什么累积？就是我把这个函数留下来。所以以后你只要把资料喂给这一台电脑，它就告诉你答案。那过去我们是什么？我去问这个专家，他就告诉我答案嘛。那只是说现在这个专家就透过这个电脑来协助你做这件事情。那怎么去做这件事情，让他有这个智慧，就是透过机器学习啊。那当然你透过资料，所以这个我们叫做资料驱动的模型。好，资料驱动模型，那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讲的主题。那当然，在过去，不管资料探案、资料科学，或者是系统识别，或者是统计方法，基本上都是利用资料来发展某一些原则，好，都是有。那另外一个做法是就是这个函数有可能就是我刚刚讲，我是一个物理模型，譬如说牛顿告诉你 F 等于 ma， 你就知道这个函数嘛。所以你告诉我 F， 我量到 F， 我给了 F， 你就告诉我 a 是多少，那 a。积分就变成速度，速度再积分就变成位置，我都知道了。好，基本上的概念是这个。所以这个函数在过去我们都是用所谓的 physical model， 就是用你所谓的理论分析的方式去产生这个函数，然后你 x 给我，我就告诉你 y 这个。好，那现在有一个可能的一个做法是说，好，资料驱动基本上跟你物理模型没有关系，你不知道 F 等于 ma， 你假设不知道 F 等于 ma。好，那我现在有一个球在丢来丢去，你发现球这样飞，那我就做实验量测，然后呢，我收了一堆资料以后，你希望它训练出来这个函数就长得像 F 等于 ma， 好，基本上的概念是这样。好，那我能不能混合？也就是说，明明我就知道 F 等于 ma 啊，只是我 F 可能估不准，我什么东西量测不准。好，那我是不是应该什么？有些东西我可以利用物理模型帮我大的趋势抓到了以后，我不准的部分我再用量测的方式帮我补那个我现在 F 等于 ma 所不知道的一些事情。好，那透过这个方式来做。好，那这个花一点时间就是希望让各位清楚说，其实在机器学习最重要的一类问题，不是所有的问题，一类问题就是所谓找函数。好，那我们怎么去做机器学习？那基本上，我想很多人大概都听过了啊，什么监督式学习、非监督式学习啊，什么强化学习，我后面会讲。那当然，机器学习还有很多，不管是比如说什么线上学习啊，什么批次学习，或者是主动学习啊，是用model base 的学习，或者说 instant base 的学习啊，这个不是今天的重点，所以我就不讲。那各位如果有需要，可以去上网去查。啊，另外一个部分是说我到底要不要从头学？那我有没有所谓？那这个在我们 AOI 的时候会用到所谓的 transfer learning， transfer learning， 然后或者是所谓的 ensemble learning， 那后面都会提到再讲那基本上就是这些方法。好，那简单讲，监督式学习就是你告诉我 x， 告诉我 y， 我都告诉你答案了，告诉你答案了以后就找到我的 fx， 就是我刚刚讲的问题。就是找，那我找到这个以后，我就可以来预测。当我有新的 x 给它，我就可以找到 y。这个基本上就是所谓的监督式学习。那它在处理就是所谓的分类跟回归的问题，是最主要的，它最主要合适解的问题。啊，另外一个非监督式学习，非监督式学习基本上谈的是什么？我只有 x， 反正你一堆资料，我不管它的 y 是什么。那我在这个 x 里面，它到底有什么样的潜在的规则、潜在的形态、潜在的结构，在这个资料里面，它不管 y 的。那我训练了以后，我就知道譬如说我这些资料有分群，有什么降维，有关联，等一下会提到那我学会了以后，就会有这样的规则，那你就利用这样的规则来处理你的训练资料，基本上是这样。半监督式学习，也就是有些有告诉他答案的，有些没有。他基本上要解决的，其实就是属于这种所谓的监督式学习，因为他希望利用很多，因为有时候标记资料取得标记资料不容易，可是我可以利用这些没有标记的资料，可是还有一些原来就有的一些标记资料 combine 以后更容易去训练这个函数基本上是这样。那强化学习又是另外一种，它基本上是透过所谓的代理人的方式它这个部分会跟你的行为跟环境有关系，也就是说我这个人这个代理人会做一个行动，做一件事情，我做了这个事情以后，会让我这个事情所影响的那个环境做改变。那这个改变是好还是不好，我就有所谓的这个输出，就会有所谓的奖励跟惩罚。他如果教他这样做，他发现
变坏了，就变成像小孩做错事，你打他，他就知道哦这个不行，以后不能做这事情，啊，或者是做了什么事情，你就给他很多的奖品，他就知道，哎，我以后要这样做。那强化学习就在做这件事情，也就是他透过这个机制，他自己去试。啊，我这样做那样做，啊，有时候被打，有的时候鼓励我，那我就一直学，他就知道以后做什么事情就会得到奖励啊，那个就是你的 model。那这个是强化学习的一种方式啊，一种方式。那在影像辨识，基本上好像没看到人家用这个方式来做影像辨识啊，也许会有了，不过主理都不是这个。好，所以我有监督式学习，那到底我有哪一些演算法？刚刚讲过。我们现在主要就是一个演算法，喂它资料，它就会自动帮我算嘛。那你如果去文献里面查，你现在比如我要做分类问题，老实讲，你就打分类演算法，它就会列出一堆演算法可以让你去选，然后去用，程式也都找得到啊。所以基本上监督式学习最适合解的2个大问题，主要就在解分类跟回归。我后面讲啊，那有一堆的演算法，那反正就是有分类的演算法跟回归的演算法。那非监督式学习就是所谓的分群、所谓的降维、所谓的关联，后面都会简单讲。那半监督式学习实际上主要就是在解分类跟回归的问题啊。另外强化学习就是刚刚讲的，就是你要有一个动作跟环境的交互作用，让他自己去学。好。那当然，现在我要问的就是说，那到底我解决的问题可不可以用机器学习来解决？它是不是一个合适解的？那等你知道说哦可以，譬如说它就是分类问题，它是回归问题，那你再去找适当的演算法来帮你解。好，基本上的流程会是这样。好，那到底它合适来解什么问题？一个分类就是甲还是乙是 A、B、C， 也就是多选择，而且是单一选择，我要选择哪一个？好，如果你现在的问题可以 define 成这个，你就用分类演算法就可以做啊。再来就回归啊，我后面再讲。那我有分颜色，这个是监督式学习，也就是你要告诉我 X 跟告诉我 Y。你在准备资料的时候，一定要请专家把那个东西标记清楚，这个答案的结果是什么？你讲得很清楚了以后，你就用这个方式来做。回归也是啊，等一下会讲。那所谓的分群降阶关联，基本上只有 X， 没有 Y。那 X 里面有什么特征？你要去找它有分群的概念，或是你要去降阶，或是做关联性啊，基本上在做这个啊。强化学习是另外一个，它强调的是我要怎么做，做了以后会变好还是变坏？它最后学起来就是希望变好啊。那另外有一个常见的叫异常侦测，就是说你现在这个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啊？那这个在我们现在谈瑕疵检测，基本上你可以把它想成就是做异常侦测啊。那后面都会讲，还有特定的问题。刚刚讲的这些东西，你可能是影像，你可能是语音，可能是文字啊，可能你现在比如说在网络上很多推荐啊、搜寻啊、摘要这些特定的问题，其实在网络上你都找得到特定的 solution。好，这些是。不过这些再怎么做，其实都背上这上面的这些原理在做。好，分类基本上就是这个，是猫。这张照片是猫还是狗？是猪是牛马，好，基本上就在问这个问题。那你现在有3个资料，那我怎么样去找到？比如我找到这3条线，在这里就会是 X， 这是红的叉叉三角形跟圆形，基本上这样一堆资料给你，你都可以适当的去做分类哦。我们这个叫分类器。好，它最主要回答的就是说它到底是哪一个类别。好，那就有所谓的2元分类。2元分类就是是或否、对或错、猫或狗，这个叫2元分类。再来多元分类就是男生、女生、大人、小孩哦，4类，那你就告诉我，那我是高兴、痛苦或者是什么，反正这个都是分类的问题啊。回归就是所谓的数值多少，而且是连续的。好，我给你，我拿了一堆资料，那我这里能不能找到一条曲线去代表这个资料属性？所以当你给我一个 A， 给我一个这个数值，我就告诉你 Y 会是什么答案。好啊，基本上就是这样。这大家很常在用啊，比如说线性回归啊，非线性回归。当你找到这一条线的红色的线以后，你告诉我 X， 我就告诉你 Y， 就这样。所以我在回归训练的是什么？我在找这一个函数啊，这个函数怎么去训练出来？这个就是machine learning 或 deep learning 在做的事情。那跟各位的以前的curve fitting 有什么不一样 ？Excel 已经可以做嘛？你不是给一个 X， 然后按一个右键，然后说趋势线。那可以选 polynomial， 可以选一些函数，它就帮你做出来。那个是不是叫做机器学习？好，只是它的做法不是用机器学习的手段，它是用一些传统的数学去解的问题哈。不过理论上它的概念
这个问题就叫做回归。所以你如果问的问题，你最后问题就是哦，我这样那会有什么数值？好，基本上就在回答这个问题。好，你都可以找 AI 做。那另外一个时间序列的资料，基本上都是回归的问题，因为你现在经过一段时间以后，你要告诉我未来会怎么演变，会是怎么样？那这个是时序资料的回归问题。好，所以我们很多在谈 time series， 大概都是用回归的方法在解决。好，另外这个就是所谓的我不看 Y， 我只有 X， 那你当然眼睛一看，你就知道分3群嘛。好，你眼睛画了，你当然就知道。那我为什么需要机器学习来学？当你这个维度只有2个自由度或3个自由度，你当然画点了以后，你就知道答案嘛。可是现在，当你的资料量类别很多，一堆，它可能，譬如说100个 dimension，100个 dimension 的时候，你怎么去看它到底怎么分类？那这个就是所谓的分类要做的事情啊。那你分类你就看你怎么分。那我问你，你现在这一堆资料，你为什么觉得它是长成这样？那反正是他算出来的。反正我就说啊，这一堆资料到底可以分3群、分4群、分几群啊？反正有一个机器学习的方法。那譬如说我们在分析客户，现在客户有很多的行为嘛，那我要知道啊，客户到底怎么分类？这个分类不是你定的哦。啊，比如说这个是爱买这个什么电器用品的人是谁？这个不是，这个是当你有资料，比如他做这些行为，他自动分出来的，你也不知道他分出来的那一个类别代表什么，你自己再去观察或者去厘清到底这个类别的意思，这些客户到底是什么样的类型啊？另外降维就是我有一堆资料，我怎么去化繁为简？我现在资料一头拉骨，好，你们很多在公司里面收了一堆资料，那我问你，这个资料全部要进去吗？还是它有所谓的简化的方式，哪些是重要的资料？好，那你需要透过一些演算法把它降低。譬如说我换个，你本来这个是 x， 那我如果换成这个直线去看它，它可能资料就可以分。比如我换成这个角度去看它，它就可以分2笔，它就可以分得很清楚。我红跟蓝就可以分开。那我为什么不用这一条直线来看这个事情就好，而不是要用2个自由度？那譬如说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我现在在看，现在很多大家都用 BMI。就是用我的体重除到我身高的平方来看我的身体的这个，我叫做一个 index。那你为什么要用 BMI 不用我的身高跟体重？你简化了以后，你认为 BMI 这个 index 才是 key， 你就把2个自由度变成1个自由度的问题，基本上是这样。所以你如何透过演算法的方式，让你的资料能够简化？不管是总结、压缩、精粹或可视化，让你简化啊，这个就是用所谓的降维的方式来处理。好，当你的自由度降低，你要训练就可以比较简单啊。另外一个是关联，那最主要就是所谓的购物篮分析。你去买东西，那我想要知道就是说，好，你买这些，那是不是有一个规则说，好，你买尿布的人就会买啤酒，会不会有这个规则？那反正你就是从大家的购物行为里面去分析以后，发现哦，买尿布跟买这个啤酒的几率非常高，它的顺序很高。所以你因为知道这个，你可以选择把尿布跟啤酒放在同一个地方。譬如我进门的时候就看到尿布跟啤酒，我拿了我就很高兴，就走了哦，或者是怎么样啊？另外一个，你为了要这件事情，你可以怎么样？故意把它摆很远。所以我买了尿布以后要去买啤酒，你是不是会走？那走着走着，你会看到别的东西就顺便买，啊，那个是你后面的策略。就你发现有这个以后，业务上要怎么执行，那是另外一回事。那个 AI 不会见得会告诉你啊。那所以基本上好，那你怎么去做这个关联性分析，找到到底什么事情比较有关系？那就可以透过 AI 的方式，深度学习的方式来帮你解决。那强化学习，我想我就不特别讲，基本上像做很多的游戏。很多的游戏其实都是透过，或是所谓的人的动作，它都是透过机器学习。像你过去你怎么去告诉机器人怎么走路？啊，现在就叫机器人去走啊，他走了，他跌倒，他就知道不应该这样走，所以他就一直学，学到说啊，原来应该要这样走路才不会跌倒。基本上的概念是这样。那听说现在很多什么扫地机器人，基本上都是用强化学习去做的。好，那这个跟今天会比较有关系，所谓的异常侦测。好，异常侦测在讲的就是有什么不一样？你这个当然一看你就知道这一颗红蛋不一样，这一只鱼不一样，大家都朝这边啊，那当然颜色也不一样哦。它应该把它画成蓝色，那你会不会发现这里有一个蓝色鱼是朝那一头？
你当然用眼睛看是可以。好，那我现在要做的就是，好，我有一堆资料，你怎么去发现大部分的资料都是正常啊？什么叫不正常？那你当这样框了以后，你当然知道这个叫不正常。好，那当然，所以如果问题很简单，你就用资料可视化画出来以后，你就知道问题。可是当你的资料很多，你当然就不能透过这个，那机器学习就可以帮你。我训练一个所谓的异常侦测，我自动去帮你判断，哦，这个时候这个10遍资料在这里会有异常。好，那我们是不是可以用2元分类来做异常？因为一个就像你们现在有一个瑕疵检测，我问你，这一张照片到底是有瑕疵还没瑕疵？你是不是就在问这个问题？那我们能不能把这个影像丢到那个分类器，它就告诉我是瑕疵还是没有瑕疵，对吧？啊，瑕疵你可能分5种，啊，裂缝啦，或者是刮痕啊，或者什么，反正一堆。那我能不能透过类似这样，就是说我影像进去，你就告诉我分类，告诉我是什么啊？基本上是这样。那我们希望能够这样做，可是，在异常侦测里面，一个最大的特点哈，碰到的一个问题是这个，啊，这个是比如说我现在有宝可梦，那我现在就是我要给你一张图，那我想要知道它是宝可梦还是不是宝可梦，啊，做2元分类，啊，这异常检测，所谓的异常就是说它不是宝可梦就叫异常。那异常有可能什么？有各式各样的，茶壶也不是宝可梦。那我问你，这个所谓的不一样的东西有多少？理论上有无穷多。人也不是宝可梦，那你丢进去，它会不会告诉你，你不是宝可梦？那这个就是那个训练器能不能做出来？好，那它最大的问题就是说，所谓的这个异常有可能有一大堆，各式各样，你无法 define， 你也无法去训练，所以你很难训练一个东西叫做不是宝可梦。你无法定义，因为你不知道那个是什么。好，那另外一类问题是什么？异常侦测，你们在做 AOI 最常碰到的是什么？并不是有一大堆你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当然有可能有些瑕疵你现在没有出现嘛。所以通常的问题是什么？你大部分都是正常的，比如100万张的照片全部是正常的，可能有。我不知道你们瑕疵的比例有多高了，你可能有1/1000或是1/1000，就看你的良率多少嘛，去决定你的异常类别。那你的异常类别如果很少怎么办？你就不能用2元分类来做，基本上的原则。那当然有一些技巧，后面会再谈。所以基本上我们如果讲异常侦测，就不会用分类的问题来做，它会用特殊的方法来做。好，这个就刚刚讲的。我们现在在 AOI 碰到的问题都是叫异常资料很少的时候，那怎么办？啊，另外一个，这个只是我举例。对，虽然号称我们现在是实物，你照片给我，我要判断它是不是实物，跟判断它不是实物。好，我问你不是实物是不是？这些都叫不是实物啊，这个叫实物。那你现在丢一个照片，你的分类器能不能告诉我这是实物还是不是实物？有人还是应用所谓的分类器，2元分类器，能够去训练。实物跟非实物怎么做？这个都是技术问题。不过确实有人用这个方式来做，所谓的用2元分类来做，什么是不是？那我问你，你看到这个，为什么你知道它是不是实物？那现在 AI 基本上它有相当的辨识度，都可以做得到另外一个常见的是所谓的 GAN。生成对抗网络，好，那这个部分各位一定常常在媒体上有看到，就是你给2张照片，一个画的，一个是照片，那就合成了一个新的照片出来另外一个现在所谓的，我现在有一个照片，我加上一些所谓的 noise， 你看起来还是跟这个一样，我们人看起来是一样，可是你叫 AI 去训练的时候，它告诉你这个是什么？是常备源。你喂给它这个照片，它就告诉你它是泰迪熊 ，Why？ 表示什么？这个部分可能人家可以恶意攻击，去骗过你的电脑，说这张影像不是我。像有人不是戴一个特殊眼镜或干嘛，就发现不是你，或是代表任何一个人。那这个部分在未来在网络的世界里面，当然这个是一个很关键的东西。那还好，就是我们在 AOI 大概不会有人做这些事情所以是还好。可是 GAN 这个技术其实上是一个很重要的技术，因为 GAN 基本上简单的讲就是说，它会有一个类似像做假钞的人。跟一个是警察，那我做了假钞，我警察要看得出来它是假钞嘛？那当我被你警察看到是假钞了以后，我就赶快再变，我假钞的技术越来越精进，那你警察就开始辨识，说我越来越棒。那就在透过这个，有一个人做假钞，有一个人要去对抗他，要去侦测他。透过这个学习的过程里面，他可以越来越清楚，
就是说我越来越可以知道说，那我就可以产生越来越好的一个模型出来。好，那这个概念可以用来做什么？用来做我们如果只有小量资料，我可以透过 GAIN 的这个方式来产生大量的训练资料，这是一个做法。我刚刚不是讲你异常资料很少吗？那异常资料很少的时候，你可以透过 GAIN 的方法来增加你的东西。好，那后面会再提。另外一个是迁移学习。好，我现在有一个猫狗的训练器，假设有，训练了这个以后，那到底我现在，譬如说，我现在要判断大象跟老虎，那一个就是重新训练嘛，因为本来我辨识猫狗，当然不能用来辨识大象跟老虎啊，或是辨识这个啊。那可是我能不能利用这个猫狗的分类器来对我有一些帮助？我不用重新训练。好，那基本上就是利用所谓的迁移学习，也就是我拿这个模型的一部分，然后把这个资料重新再丢进去，我只训练那某个部分，所以我资料量就不用多。所以我可以现在大量，尤其在影像里面，各位可以去网络上找，或是你们自己过去很多训练的东西，你可以利用迁移学习去做，所以善用过去已经做过的这个分类器来做其他的应用。基本上是这样，所以很多在做 AI 的人，他就会去网络上找很多的影像的分类器，然后来做 transfer learning， 那你的资料量就可以不用那么多，没关系。好，它基本的概念就这样，主要就是透过 CNN 的这个方法，在影像里面，因为它在前面的 convolution 那个部分，它会去影像里面找很多的特征，从最基本的只是点线的特征，一直到所谓的越来越复杂的特征，这个是做人脸啊。可是我现在就是说我训练了一个东西来判断它是不是人脸，或是分辨不同的人，或者是怎么样。那我这个前面其实都在做同一件事情，这个影像里面有什么特征？所以当我有这个影像的特征的那个训练的模型之后，我只要重新喂我的资料，它就会去找，它就会利用我所抓出来的特征去辨识，所以我的训练资料就可以比较少。好，那基本上这个是所谓的迁移学习在做的事情。好，另外一个。所谓的 ensemble 的 learning 叫做集成的学习或总体的事情，基本上就是三个臭皮匠胜过一个诸葛亮，因为每一个人能够处理有很多的 model， 每个 model 只是看到一个部分，那我能不能透过我有这么多的 model， 用某一种统计或是所谓的 combine 的方式去帮我做好的预估，是不是可以做得更好？好，这个就是所谓的 ensemble。那现在在影像辨识，我找了一下，确实也有人用这样，我用几个不同的演算法，各给我一些结果以后，我再去预估，可能可以做得更好。有人在做这件事情。好，那这个只是台湾人工智慧学校、人工智慧学校，他们说在国内，他们发现最大宗就是这个瑕疵检测啊。今天各位来，其实就是主要是为了这个，那预防性维护。跟自动流程跟原料最佳化是他们发现一个蛮主要在目前国内产业界所需要碰到的问题。好，那维护保养，现在各位我做预防维护，那为什么特别讲这个事情？就是说，对，好像预防保养会不会跟影像辨识有没有关系？你在做 AI， 你当然现在就是都是在做我判断它是不是有瑕疵嘛。那我问你，你有没有去问有没有这个可能性？你现在之所以会产生这个瑕疵，有可能是你在制造的过程里面机台有问题啊。那这个影像跟前面的机台的什么问题有关系？你是不是可以用来做所谓的预测维护？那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在做这件事情，就是说我有影像，我有瑕疵了以后，你能不能去辨识过去的机台或是机台里面的某一些参数是怎么样的参数之下会产生这样的瑕疵？这个关联性可不可以透过 AI 的方式来找？也许也可以啊。所以我认为影像辨识也许也可以作为预防维护的一种方法或者是手段。好，那这一张图也是那个陈升维写的那一本书里面。他又特别在讲 ，AI 并不是所有的事情都合适做，像你说车牌辨识啦，产品瑕疵检测还好，产品瑕疵检测比较靠这一边，你可以取得一些资料，然后 AI 擅长的，你越靠这边，这个 AI 就不擅长，台风路径啦，什么灾害处理啦，预测战争经济表现啦，这个就不行。那这张图只是让你知道，就是说，其实不是所有的问题都合适用 AI 的方式来解。那你有问题的时候，应该找到合适的方法来做。好，那瑕疵检测，我时间差不多了哈。那瑕疵检测基本上，
好，我们今天要谈这个，而且我也不是只谈我谈的是影像的瑕疵检测，也有声音的瑕疵检测了，我们不管。那我们今天主要是谈影像的瑕疵检测，基本上你可以说有2大招数，好，一招是分类的方法，一招是所谓的异常检测，异常检测啊。那现在很多的人其实主要都是用这个方法。好，那我们后面再讲。那异常检测也是属于某一类很重要的特性。那我们在讲异常检测，确实你在做瑕疵检测的时候，确实就是叫异常检测，因为它就是异常，是不对的东西。可是实际上，异常检测不一定是真正叫异常，一个叫做新奇或者是新颖，或者是所谓的例外或是异类，看你怎么看。也就是说我这一类，比如我都是人跟不是人，不代表不是人就是。比如说男生、女生或者什么，就这个不见得代表叫异常，只是代表说我现在这一个类别很多，跟这个类别不一样的，我就叫异常啊。那个异常可能是好的哦，它出类拔萃也叫异常，可以吗？哦，所以基本上你只要这一类问题都可以用这个方式来解啊。那异常检测当然就有很多的应用啦，诈欺啦，是不是有网络入侵啦、癌症啦？那我们在做的就是所谓的瑕疵检测，好，这个一定是这样。好，那问题。异常检测，我刚刚讲分类其实很简单，你告诉我它是什么，哦，是猫是狗，类似这样啊，是裂缝是什么啊，类似这样的问题就是这个。好，那异常检测它通常碰到的一个问题是这样，好，我们现在希望我能够找到一个异常检测的函数，就我刚刚讲的，我想要找到一个函数，这个函数呢是跟所有的训练资料很像，什么？比如说我都是正常的资料。这个叫正常的。那我想要找到这个函数，我丢进，如果我这个资料跟我训练的资料不一样，有一点差异，也就是所谓的不相似。啊，我说它相似，那它就叫正常；不相似就叫做异常。基本上的概念是这样。那我怎么做？你怎么去训练一个函数？而这个函数我丢进去，好，那当然现在关键在这里，什么叫相似？什么叫不相似？所以你要去 define 什么叫相似，什么叫不相似。那我丢进去，它就会有一个相似不相似的数值啊。所以呢，基本上你有这些训练资料，像你现在有一堆影像，那你会标记，你会告诉他这个是正常，这个不是正常，什么什么。好，所以就会有这个你用分类器的方法来做。可是它有一个 open set 的，这个等一下会解释哈，就是说什么叫做不是它。就是所谓的异常是什么？这是一种做法。另外一种做法是叫做没有标记，也就是说我都是有这个资料，而且这个资料都是干净的资料。什么意思？也就是说，如果我现在的训练资料全部是正常的资料，我异常的资料我根本不要，我把正常的资料建立一个模型，这个叫正常的行为，正常的资料。好，那我就去比较，当我现在一个东西丢进去，发现跟正常资料有差异。那我就说它不是正常的，就这样，就是这个在做的事情。好，那这个里面有所谓的干净跟污染，因为什么？老实讲，我问你，你在做瑕疵检测，或是我现在是拍 X 光，那可能大部分医生说这个是没有癌症细胞的，可是你有没有可能，你有很多其实是你没发现？你在训练资料的时候，这个资料有可能有一些异常，可是你没发现的东西放在这个你以为是正常的资料里面。像你们做瑕疵检测，我也不认为所有的 AOI 的照片出来，你都可以发现它所有东西在里面。所以你假设这个都只是正常资料，你要去训练的时候，其实有冒一个风险，里面隐含了一些你可能没发现的异常资料在里面。可是还好，这异常资料非常少。所以你大概可以用假设它是干净的资料里面去做所谓的没有标记的这个检测。好，那我想17号，对，我是到20分嘛。OK， 好，好，异常检测一个最大的问题在这里，就是说我们过去如果你不用异常检测的演算法去做，会做的是这个所谓的多分类，譬如我这有3类。好，这3类这样做了以后，你就说好，就是这一类，这一类，这一类。好，可是，那如果我现在有一个数值，其实不是这3类，就好像我有猫跟狗，我丢一只马进去，它会在哪里？它基本上就告诉你，不是猫就是狗，可以吗？这个分类器只能回答是猫或是狗。那不在这里面的怎么办？
用传统的分类没办法解决，它只能告诉你好像不太像，可是是什么它也不知道啊。那它是不是异常你也不知道啊。所以所谓的 OpenSet 的分类器，它必须要能够这样做。比如说这个分类它是这样框，你所有不在这3类里面的就叫做不是这3类，可以吗？这叫 OpenSet。可是这个是哪里？是在这里还是在这里？你不知道。像比如说这是3只鱼，那你有所谓的不是鱼，不是个这种的，到底是什么？你也不知道。所以我现在的分类器能不能回答说是这3类，还有不是这3类？这个是异常检测要能够处理的问题啊，你就去找这样的演算法，就可以来帮你 handle 这个。基本上这个图都在讲这个事情。那当然你去找一下技术怎么做这件事情，有很多的不同的方法 ，transfer learning 啊，或者是所谓什么 lifelong learning 这些东西啊，我后面还会讲。基本上在你现在处理的问题，很多是属于这一种啊，很多属于这种。好，那我要不要用分类器？其实你也可以用分类器，他们用的是信心分数，也就是说。我有一个分类器丢进去，除了你告诉我是这一类别以外，你要告诉我一个叫信心分数，就是我多大的信心相信它是猫啦，还是狗啊，都不太像啊。譬如说这个，可是你现在你会发现哈，有一类的分类器，深度学习基本上都会做这件事情。你丢进去，其实它不是告诉你是猫跟狗，它实际上是告诉你猫的几率0.8。狗0.2，那因为0.8大于0.2，所以你认为它是猫。实际上你都在做几率，你在判断几率，所以都会有这个数值啦。好，有一大类，尤其像深度学习，基本上做这件事情。像譬如说，我现在分这4类，你给我就告诉你啊，靶子的几率是0.97，所以你认为这个丢进去它就是靶子，好，类似这样。这个丢进去，这个就是所谓的是不是丽莎？好，那你会发现什么？当你丢进去，这个数值加起来是1，可是它都不高，大家都很低，那你是不是认为这个叫异常？好，基本上它的概念就这样，所以它会有一个指标去判断啊，说当你丢进去这个分类器以后，这个数值啊，比如说它挑最大，这最大的才0.26，低于0.5，所以我说它是异常，就是这样的概念。那所以你就只要什么，去找一个分类器，然后设计一个所谓的 index。所谓的这个 confidence score， 那你就可以去决定它是不是好，基本上是这样。就是你丢进去，我又给你一个数值，数值大于什么就是正常，数值小于什么就叫异常。这个是所谓利用分类器来找异常。可是会碰到一个问题，你现在是做猫狗，啊，你给它猫照片，它当然就知道这个。好，那我问你，如果你丢老虎，它会不会认为是猫？啊，因为它很像嘛。好，那你丢这个狼狗是不是像啊狼啊？它是不是狗？很像啊，还有一类，这个还好，他可能会误以为是他啦。那你如果是这个，那问你这个是像猫还是像狗？不知道嘛？啊，它就异常。那你的分类器能不能告诉你这件事情啊？那这个是李宏毅老师他自己做的哈，他把自己丢进去，那个分类器告诉他，它实际上是科阿3。好，那他只要把它变黄色，它就是变丽莎。啊，这个就是这个分类器不够精准，因为什么？他以为是黄色的头发就是属于丽莎，所以你有可能学起来就是要丽莎，是因为黄色的头发，搞不好不是黄色的头发，黄色的脸也叫丽莎。哦，这个是分类器，所以为什么很多时候你在做AI 学习的时候，你其实不知道它为什么会决定它是猫还是狗，它可能会误判啊。另外一个是说我如果没有标记的话，我怎么做？我用激励模型。也就是我资料进去，我用统计的方式去看，那它的几率分布是什么啊？几率分布大于什么就叫正常，什么叫异常啊？这个都有细部，我想我就不讲。所以你可以发现，当我要做异常检测的时候，我可以没有标记资料，什么意思？我都拿正常的影像去训练一个，然后我把它丢进去以后，告诉我，哎，可能不像这个哦，所以它就是异常。那异常的时候，我再拿来叫人看。譬如说有10000张啊，直接一次告诉我异常，那异常我再调出来人看一下就好了，那以确定它是不是异常哦，这个是一般的做法啊。另外一个叫做单分类。好，刚刚我明明已经讲分类嘛，是一个问题，可是单分类不是分类，不是所谓的监督式的分类的问题，可以吗？它是单分类，也就是说，我这里都是告诉你已知。我就弄一个训练器，
你只要椅子丢给我，我就告诉你椅子；你只要不是椅子丢给我，我就告诉你它不是椅子。啊，基本上是这样。一样，我是食物，告诉你不是食物。啊，那我这边是椅子，这边是不是椅子？啊，类似异常的东西。好，那我怎么做这件事情？就是所谓的 one class 的 classification 的演算法在做的事情。好，这只是一类的做法。好，这不是二元分类，因为对，你可以区分是跟不是，可是它的演算法不能用二元分类做，因为你另外一个这个所谓的不是食物，理论上类别太多，你用二元分类你会不容易训练。那有人，我刚刚讲这个有人特别训练了这件事情，在某些条件，你的资料收集跟你的演算法配合的 OK 的时候，你确实可以用二元分类做。对，这个才有标记。对。这两种演算法不一样，这个你确实要标记哪些是食物，哪些不是食物，你就用所谓的标记式的方法去训练。这种方法就不用标记，都是食物。那我就训练一个模型，只要跟这个有差异，我就说它不是食物。两个演算法完全不一样。那你说这个有没有标记？我也认为有标记，因为什么？你已经把不是食物拿掉嘛，只是你不用每一张都告诉它是食物，类似这样。那这两类是完全不一样的 algorithm， 所以各位未来在做瑕疵检测的时候，其实有两招，一个是走这一条路，一个是走这一条路，可以吗？啊，好，那我想我这个部分就超过4分钟，那我想反正我想就先休息。那有问题，我想可以等一下问，或者是我们后面其实还有足够长的时间，因为我想各位的重点会是在后面。那前面讲的这个东西，确实都会有助于你后面去理解你在做瑕疵检测所做的所有的事情。OK， 好，那就谢谢大家。